这个猫搞笑了，这个猫，你也这么怕我吗？明明是我怕你。它这个衣服前面那里不是血，是它在笼子里面术后的时候一直关着，然后没有让它出来，它自己把尿尿在里面了。我就很想给它清理啊，但是它不要我啊。你看它这副样子，所以不是每只猫都会亲人的。李焕，焕焕，目前呢是2只猫，没有1只猫是亲人的，都凶巴巴的。就是希望快一点能给它打上疫苗，别的倒没有什么。好了，我走了。他一直在开摩托，我真的挺怕你的，你不要这样了好不好？我出去了啊，那你就自己待着了啊。已经过去了2、3天都没有收获了，生意不好啊，你们都要少吃一点了你吃的最多了。妹妹，只有妹妹不是白吃饭了啊，在这里守着。袁爸爸，睡这个不硌吗？慌不择路，说的就是你。我们去看他一下，你就在这里，你去吗？乐去吗？乐。哎呦，知道你们2个好了。欢欢，还不错啊，没跑呀。是为什么叫？是怎么了？要出去啊？反正真是很委屈。来吃了，这么害怕我们？吃饭饭呀？那我出去你自己吃。虽然我们离得还是这么远，但是呢，他今天没有逃跑。看你能坚持多久？只要我出去，你就会吃，我知道的。他以为这个窗子是开着的，其实只是一个纱窗。透一下气才关起来。我在的时候我才敢开。它的颜色真的是非常的好看，像一个小狐狸。吃，一边骂我一边要吃我的东西。它敢当着我的面吃东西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开始。因为猫在吃东西和排泄的时候是最不设防的，它居然敢在我前面大模大样的吃了起来。小花臂都看呆了，完了，大家都是姐妹，这一个叛变了。他进步还真的蛮大的，我在他面前就这样摆弄相机走来走去，他没有像昨天那样，甚至没有像早上那样就是很惊恐的马上去藏起来。
还是挺乖的，是不是啊，欢欢？我怕你不敢下去吃，我放在这里让你吃，好吧？别挠我啊，我们两个是好朋友啊。好了，吃了。他又进去享福了，吃饱了。行了，别委屈了啊。好了，那你们自己待着了。走开，走，你也走。睡觉去，几点了都？现在是凌晨的4点钟，一直在叫。没关系啊，就在这里住啊，好不好？这里不好吗？好吧。今天刚洗干净了垫子，又给它尿湿了。他可能是因为压力太大了，今晚就先这么着吧，因为我也困得不行。把这个猫砂盆清理了，我就去睡觉了，实在是困得受不了了。怎么又叫了？很委屈吗？好了，不叫了啊！我去睡觉了，你也睡觉啊，好吧？走，睡觉去。累了。好了，妈妈困死了。快。睡。哎呀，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是不是睡得挺好的，挺享受的吧？别叫了啊！以前他在外面叫，第一次发现的时候是去年的圣诞节，当时我以为他是因为生病了来求助我，就在我家窗子外面一直叫，所以才有了去年抓他们绝育的那个经历。当时是以为他生病了，想抓来看一下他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，或者是希望我怎么样他。没想到人家天生就是一个话很多的流浪猫，是不是啊？那你睡了，